会开始滚动，造成严重的晕眩风暴。你有咳嗽到整个房间都在旋转的经验吗？28岁的他以为只是茶新冠的后遗症，常常咳嗽。喉咙不是某次早上起床时打了一个喷嚏，马上就跌倒在地。大约10分钟后才能起身爬起来。这是一种耳石沉积症候群和上半规管裂的复杂病因所导致。这种情况会因为耳内压力的变化，让大脑和内耳之间的膜发生破裂，或性半规管直接暴露在脑脊髓液之中，随着脑压变化，剧烈的膨起又凹陷。如果半规管内有耳石沉积，内淋巴液出现扰动时，会开始滚动，造成严重的晕眩风暴。治疗上需要注意3件事：控制慢性上呼吸道发炎，卧床休息，避免剧烈运动，反复多次的耳石复位术。你有过确诊后一直头晕吗？后来是怎么好的呢？